易欢，皇后娘娘，那是个枕头，我们主伤心坏了，哄自己玩的。主儿，皇后娘娘来看您了。主儿，皇后娘娘。知道孩子去了，你的心也跟着走了。可多少惦记着活着的人，你阿妈，还有皇上呢。皇上下旨，许12个随葬端惠皇太子原寝，以后以郡王的身份给12个举丧。皇上担心你的思念没地方寄托，特意在圆明园的佛堂给12个设了灵位，许你随时祭拜。多谢皇上这般体恤，臣妾真是对不住他，都是臣妾这个做额娘的没用，自己身子虚，好不容易有了12个，要让他也如此病弱难当，都是臣妾这个做额娘的害死了他。易欢，可别想那么多。本宫给你煮了红枣粥，喂你喝一口。你不能总这样熬着自己啊。来，原以为有个孩子就能回报我与皇上这一世的恩情，要是早知道盼来盼去一场空，也就不让他来这世上，白白受罪一场了。再喝一口。主儿，你怎么起来了？皇后娘娘送来了红参汤滚的野鸡崽子，您可要用一些。不必了，我素肉里抄的那些御诗呢？都放着呢。您怎么突然想起这个来了？快拿来，那些都没抄完呢。这天都黑了，主又没有用膳，何必去碰这些费精神的活？拿来。是。一散闲愁住玉园，无端翻至暗销魂。但逢景物是追想，是爱觉凄凉，不忍言。这是那年皇上来圆明园，当年孝显皇后所写的诗啊。皇上对孝显皇后念念不忘，他日若我去了，皇上是否也会想起我呢？主儿，您说这些不吉利的做什么？您身子虚弱，经不住这样熬着。
淑妃，你要顾好自己的身子。臣妾能为皇上做的已经不多了。还给我，还给我！你还年轻，还会有孩子的。臣妾知道自己身子弱，难以有孕，喝了那么多年药，好不容易有了12个，却还是没能留下他。但是臣妾对不住皇上。是孩子福报，你别总是责怪自己。臣妾留不住孩子，也无法将这一世的恩情回报于您了。能做的，就只有将您的意识抄成册子。他日，若臣妾真的跟孩子一起去了，皇上也能看着臣妾的笔墨，留个念想。你别胡说，啊！太医院的人开了一些凝神的药，这喂你喝，啊！淑妃，等你好了，朕要与你从头来过。皇上，把方子给他，让淑妃按时服药。朕得空会多来陪陪他。是，皇上对主真是疼惜。